9月21日凌晨1:47，台湾人经历了一场百年大地震。灾区面积横跨中西部6个县市，尤其青龙埔断层沿线区域，灾情最为惨重。全国受灾民众将近50万人，在震灾中伤亡的人数更高达11000多人，灾民财产损失约3400多亿。山林崩塌面积也广达11000多公顷，全岛及半岛的房屋超过106000多户，公共设施更是严重受损。921大地震凸显活动断层的危险性，而横亘全岛的活动断层带可能就有51条。尤其山区土石是处于松动不稳定的状态，更经不起风雨的侵蚀。